在带宝宝出来放放风啊。今天他又有点不舒服了啊，在家里面又哭啊。现在不下雨了啊，带他出来逛一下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啊。琪琪，哎呀，这假期你看眼睛就红了，他今天有点感冒，有点流鼻涕。我把忘记带纸巾下来了，我这里有纸巾，擦过的时候擦过了就不要了。哎呀，今天带他去医院去看了一下，医生说他又长牙齿了，下面那个牙齿的长了2颗，上次发烧还没出完了，这次医生说上面也长牙齿了，感冒了。感冒，你看那眼泪老是出来，看着这好可怜呐。哎呀，好的好，这个样子真的是。今天带他去医院去看了，医生说，小孩子是这样子的，长牙齿不是感冒就是发烧的。然后医生开了2天的药，给他吃，没打针。因为他感冒了嘛，那个鼻子不通，他就会影响到这个眼睛这里会流泪。宝宝，真的看着宝宝这样子，心里面好难受。这小孩子真的是长牙齿这么麻烦的，不是这样就是那样。所以说带他出来逛一下，我们去前面逛一下好不好？来，佳琪。剪了个发型还是蛮好看的。走，我们前面走一走，我爸推你。你的他天天待在家里面又不舒服，外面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感冒好的快快的啊，是不是佳琪？爸爸找了点纸巾帮你擦一下。这样擦一下好看很多了，漂亮很多了，是不是佳琪？佳琪，哦，掉了是，来，拿着，而且还有一点点咳嗽。这感冒啊很难好的感冒，包括大人也是一样。哎呀，你干嘛丢了呢？来，帮你捡一下。不丢。嘿，我们还要前面走一下吗？其实他也是挺开朗的。哇，这个花花好漂亮啊，是不是，佳琪？哇，前面这里有一朵红红的，哇，这花开过了，挺好看的。去搞了一点艾叶，等下晚上给它泡澡，不然的话，保证吃药的，看着挺难受的他。给它烧点艾叶水，里面放一点姜，洗个澡。